今天我们真的有很多很多贵宾来到我们的现场啊，在这边我要补充，教育局终身教育科长张凯系科长，欢迎您今天的莅临，欢迎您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继续聆听打击乐团所要带来的好听曲子，第二首曲子为《银河铁道》，待会我们可以在这首乐曲当中听到八种主题，八个意象。当这首曲子在2005年首演的时候，虽然演奏者不多，但是却有庞大的乐团编制，可以说是打击乐团中的交响乐团。就演奏技巧而言，快速的音群展现令人目不暇接；就音乐风格而言，则是既雄壮又浪漫，实为一首不可多得的好作品。现在就让打击乐团带来《银河铁道》此曲，让键盘此起彼落的瞬间，满足我们听觉上面的快感。